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冰。今天我们来到的 Costco 位于美国加州 Rancho Cucamonga。之前看到不少朋友给我们留言，希望我们把具体的地址写上，现在已经把具体的地址标注出来，希望能够更好的帮助大家。所以如果您有任何的问题和意见，可以在下方和我们留言互动。快来看看今天有什么折扣产品。Ransom 止咳糖浆2瓶组合装，原价19.69元，本期减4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换季时期一定要保护好，尤其是最近天气忽冷忽热，一定要做好防范。此款止咳糖浆的优势在于，无论是早晚都可以喝，服用之后不会有困意，它可以长效12小时的止咳，并且有效的抑制刺激性的干咳。它不含酒精成分，糖浆是橙子口味，不刺激还好喝，适合4岁以上的孩子与成人。这款是儿童专用的止咳糖浆3瓶组合装，原价10.99元，本期折扣减3元，折扣同样时间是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家里有孩子的朋友一定要提前备好，以防万一。一套里面包含2瓶白天用的和1瓶夜间止咳糖浆。这款也是儿科医生推荐的产品，它适合感冒、咳嗽、流鼻涕、鼻塞和过敏症状。日用糖浆主要功效为缓解感冒和咳嗽的症状，夜间主要是缓解咳嗽症状与鼻塞的症状。它适合6岁以上的儿童，它口味是葡萄味的，所以大部分的孩子都是可以接受。Nailmat 成人鼻炎冲洗眼包250包装，原价21.59元，本期减4.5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清洗鼻腔是一种非常自然舒适的方式，而且也是目前很有效的一种洗鼻方式。它能够清洁鼻腔里的各种过敏源、刺激物、细菌，减少鼻腔感染的频率。此外，它还有助于减少鼻子肿胀，增加空气流通等。而且对于感冒或者是流感引起的鼻炎、鼻塞症状都有缓解的功效。如果家里养宠物的更要试一试，这也是我自用的款式，用完真的很舒服。它一箱里面是有2个240毫升的冲洗瓶和250包已经配好的专用洗鼻盐，外加一个可以带上飞机的75毫升鼻塞喷雾器。Sorbis 儿童接骨木果支持免疫健康的软糖90粒装，原价21.99元，本期减4.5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这是专门为需要增强免疫力的儿童而设计的，除了含接骨木之外，还含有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D、维生素 E 以及锌，可以有效的帮助小朋友提高免疫系统。它不含人造的甜味剂、人造香料、明胶等，也不含酒精和任何的药物，温和无刺激，适合12岁以上的儿童以及青少年。艾维诺镇静燕麦啫喱面霜2罐组合，原价25.99元，本期减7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这是上周刚介绍完的新品，那么即将就要开始打折了。此款是无香型，专为敏感肌肤设计的面霜，里面含有燕麦、益生元，可以舒缓镇静肌肤，同时还可以达到24小时的保湿作用。啫喱状的这款面霜质地轻薄，抹着无负担，在涂抹的时候不会造成皮肤的摩擦，不会有变红的症状。True Nature 女性益生菌胶囊90粒装，原价19.99元，本期减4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这款专为女性设计的，含有250亿个活细胞、10种特选的益生菌菌株和20毫克的益生元，对维护女性阴道菌群平衡、呵护女性私处健康都有很好的帮助。这款无麸质、无大豆、无乳制品属于低敏的保健品，每日服用1粒即可。Ocuwise 适合50岁以上的眼睛护理软胶囊150粒装，原价28.99元，本期减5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此款专为50岁以上的中老年人设计，含7种不同非常重要的维生素，如从高浓度的鱼油里提取的 Omega-3、叶黄素和虾青素，增强黄斑色素，有助于过滤蓝光，锌可以提高免疫力，还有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 有抗氧的作用，它对眼睛健康有很好的帮助。除此之外，还含有了维生素 D， 也是很好的抗氧元素，每日服用1粒即可。True Nature 叶黄素140粒也即将打折，原价19.99元，本期减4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此款含有2大成分，其中是叶黄素25毫克和玉米黄质5毫克，这种5:1的比例配方非常贴合我们身体的平衡，来有效抗氧。叶黄素和玉米黄质天然存在于眼睛的黄斑中，这些黄斑类胡萝卜素聚集在黄斑中，当光线到达眼睛时，它们可以作为保护屏障，可以支持健康的视力，有效保护曝光在蓝光下的眼睛。成人每日服用1粒即可。
这款有机卫生棉条76个装，现在清仓价6.97元。卫生棉条是由100%有机棉制成，不含苯或染色，属于无香型，低敏用着放心，而且不会使身体过敏难受，可以实现经期的自由。卫生棉条的好处就在于无异味、防侧漏，而且不受运动的限制。这款是正常版，可以吸收6到9克，至多使用8小时。不是所有的 Costco 都在清仓，出发前最好给 Costco 打电话问一下具体的价格以及数量。这款 Nature's Bounty 的支持免疫健康120粒装的也即将参与折扣，原价17.89元，本期减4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此款可以提高免疫，它含有1000毫克的维生素 C， 只有这款的维生素 C 是24小时长效的，因为这款维生素 C 是以 Ester C 存在的。除此之外，还含有了维生素 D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、锌、接骨木和紫雏菊来维持24小时的免疫系统健康。它还支持上呼吸道健康，它是非转基因、无麸质，使用起来很方便又很放心。成人每天服用2粒，随餐服用。Vicks 强效润喉糖200粒装，现在也即将参与折扣，原价11.59元，本期减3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此款是属于强效型的，可以在短短的几秒内让您感受到舒适，也可以很快的缓解喉咙的不适。每颗含有20毫克的薄荷醇，冬霜味，清凉口感，建议12岁以上的青少年以及成人服用。如遇到喉咙不适，可以每2小时含1粒，将其慢慢的融化。佳洁士木炭牙膏4支装，现在也终于要打折了，原价15.99元，本期减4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此款是木炭牙膏，不仅仅支持美白，还可以深度清洁，清凉的薄荷口感可以使口腔更有清爽的感觉。此款还是含氟款，可以强化牙釉质，以帮助使牙齿健康，预防蛀牙。这一套里面是4支装，每一支是116克。Cremo 剃毛膏3个装，原价14.99元，本期减3元，折扣时间到9月28日。此款是椰子芒果味道，几乎是满颗星的评价。此款是专业的理发级别质量，在剃毛的同时还能够有效的保湿，剃毛后皮肤也很顺滑，不会觉得难受。此款的用法比较特别，为了更好的打开毛孔，需要先用热水轻擦拭剃须区域30秒，挤出心圆大小的剃毛膏，按摩到湿润的皮肤上，直至形成轻微的泡沫，然后剃毛即可。一管大概可以用90天。狗黛娃3种巧克力也即将打折，原价9.99元，本期减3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陆陆续续看到巧克力在打折，有没有马上要到年底的感觉呢？此款是3种混合巧克力，图案非常的精致，包装也很经典好看。说起巧克力，不得不提到比利时了，而比利时的国会里的狮子被评为比利时狮。这款图案里面是比利时狮的是牛奶巧克力，中间是丝滑的焦糖夹心，另外牡蛎图案为榛子果仁糖夹心牛奶巧克力，还有大 G 图案的奶油牛奶巧克力夹心。一大袋里面都是独立包装，大概有52颗左右，每4颗含16克糖分，其中13克为后添加。此款巧克力为土耳其生产。Mars 巧克力糖果混合30包，原价21.99元，本期减4.4元，折扣时间到10月31日。此款巧克力打折正好到万圣节那天，非常适合想要等到万圣节发糖果的朋友。一大箱子总共有30包不同品牌、不同口味的糖果和巧克力，有8个士力架巧克力、6个彩虹糖、6个彩虹巧克力豆、6个花生巧克力豆、3个星爆糖和3个巧克力。这些糖果和巧克力都是非常热门的，所以把这个糖果包起来送给小孩子，他们一定会很满意。Lotus 曲奇饼干1000克装，原价7.99元，本期减2.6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此款是由拥有悠久历史的比利时面包房制成，选用的材料皆为纯天然，独特的口感，饼干很香脆，搭配咖啡真的是绝好的伴侣。每4片饼干为150卡路里，含115毫克的钠，总碳是23克，其中12克为糖分。此款饼干不含坚果，属于低敏曲奇饼干，所以吃着放心。这款身体乳2罐组合装也即将打折，原价24.99元，本期减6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一套2罐，每罐是453克，它属于家庭装，其中一个盖子上有压泵，用起来很方便。此款研发由全程的皮肤科医生参与，无香、不含苯或油、低敏，可以全身、手部、足部甚至脸部都可以涂抹，保湿效果还真的不错。我个人也在用这一款，因为我属于极度干燥型，没想到这款身体乳在我身上竟然可以保湿很久，真的惊艳到我了。
Chefman 电动玻璃水壶原价39.99元，本期减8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天气渐凉，电水壶可以算是非常适合在家里常备的商品了。一次可以加热至470毫升，只需3分钟的时间，或是加热一整杯水壶1.8升，仅需7分钟，加热的速度还是很快的。这款电水壶的手柄处还有小型的显示屏，可以调节水温和时间。瓶身本身的设计简单，还有 LED 灯来提示开关电源、加热、保温。膳魔师不锈钢保温杯、保冷杯2只组合，现在新款开始即将打折，原价22.99元，本期减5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此款可以做到24小时整天保冷，12小时的保温。双皮瓶可以防止外界温度影响内部饮料的温度。它的体积不大，可以车载，还可以手提，非常的方便。此款水杯有防侧漏的设计，共有2组颜色，一种是橘色蓝色组合，还有黑色绿色组合。Mesa 鸡蛋储存盒2个装，原价13.99元，现在清仓价5元。每个鸡蛋储存盒可以放多至14颗鸡蛋，储存盒有盖子，因此上面可以放其他的东西，来节省冰箱的空间。有强迫症的朋友或者是喜欢冰箱整洁的，一定会喜欢它。此款是塑料制成，不容易坏，也好清洁。这款不粘锅2件套也即将打折，原价39.99元，本期减10元，折扣时间从9月28日到10月23日。这是 Costco 新出的一款不粘锅，是大家非常熟悉的 OXO 品牌。目前在 Costco 官网还没有看到出售，不过在其他各大平台都已经开始出售了，而且评价都很高。它为硬质阳极氧化锅，不粘性能比一般的不粘锅要高。不锈钢底座适用于所有的炉灶，包括电磁炉。它有2个大小，可以放在烤箱里面加热至500华氏度。用完不粘锅还可以放入洗碗机里清洗，非常方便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先为大家推荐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还请您为我们点赞、点击关注以及点击小铃铛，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们更新的提醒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在洛杉矶下一期再见。